喂，你好，我是房叶涵，欢迎收看今天的华视晚间新闻。头条话题非常重要，中国武汉肺炎现在急速升温，光是中国感染人数已经超过了460例。当然，台湾也出现了一例女台商的确诊病例。好，现在疾管署将全面追踪当时和这位台商同机的46人，防堵疫情扩散，会让全台高度警戒。就是在于国内医师现在研判，2019的新型冠状病毒还有2003年的 SARS， 两者是非常相似。我们实际比较给您看，您可以看到传染方式，新型的冠状病毒原本是有限度的人传人，指的是假设我和患者近距离大概1公尺接触超过10分钟，就很有可能被传染。但是就在今天，世界卫生组织已经认为，目前已经超越有限度的人传人，也就是说传播的几率会更快速，而且潜伏期高达14天，比 SARS 还要长。也就是说，假设被传染要2个星期之后才会发生发烧或者是四肢无力等症状，也因为这个扩散的风险实在太高，现在疾管署已经成立了指挥中心，整合所有的医疗院所，全力防疫。武汉肺炎来势汹汹，截至1月21号为止，台湾一共通报20名疑似病例，其中9例排除，10例检验当中有1例确诊。这例确诊个案是一名长期在武汉工作的55岁台籍女性，本身有慢性病史。1月11号出现发烧、咳嗽、上呼吸道不适的症状，一路到1月20号回台，经过机上健康评估后送医就诊，没有进到社区。目前的状况非常稳定哦，那入院后也没有再发烧，呼吸速度的正常，也没有什么肠胃道症状或腹泻，那所以一切都还好，只是走路还是会有点喘。其余同机回台的46位密切接触者也持续追踪，只有1位有轻微咳嗽，已经自主管理。世界卫生组织认为，2019新型冠状病毒已经打破有限度人传人的界限。目前不排除它这个可能性啊，对啊，就有效性人传人，但是它对于这个机制的部分，或是说这个证据，他们还需要更进一步的了解跟分析。国内医师研判，这个新型冠状病毒和2003年爆发的 SARS 病毒相去不远，就越来越像 SARS。以前认为有点像，现在觉得越来越像哈，所以他们是非常靠近的。所以 SARS 的经验是完全适用于这一次的。那从它的突变的情况看起来呢，这只病毒在野外已经很久了。新型冠状病毒所引起的肺炎，初期症状和一般流感类似，都会有发烧、发热、咳嗽、喉咙不适，严重一点会有呼吸急促、喘的症状。提醒民众出入公共场合戴上口罩，除了用肥皂勤洗手之外，也备妥随身的干洗手液，避免接触野生动物和禽鸟。医院端也做好准备，全台201家急救责任医院急诊24小时服务，全力备战。华视新闻雷亚、黄建莹台北报道。